参考那个云端白板上面的这个画面啊，在这边有大概示意图啦，也许字的大小啦，或者是颜色哈，你可以自己稍微调整一下啊。那基本上第一个，我们已经把表单外面做出来，再来就是由内到由外到内，由左到右啊。那左边的话，当然先拉一个 label 的话呢，可能就是要让使用者输入他的姓名啊。那基本上呢，我的习惯是先拉一个，然后呢再针对它几个属性哈。name 不用改，因为将来程式不需要控制它，所以 name 不需要改。然后呢先改那个字的大小，因为字太小了，所以大概把它改成大概16或18吧，好 ,16 好了。然后字稍微这个框框调小一点点。那再来的话呢，里面呢就输入那个姓名啊，它是 caption, 所以这边改成叫姓名。好，然后呢再来就是它的字的颜色啊，改成红色的字好了啊。那如果字的颜色要改红色的字的话，记得哦是 full color, 来往下这边 full color 啊，点一下调色盘改成红色的。那底色的话呢，如果要深一点黄色的话呢，就这个黄色。OK, 好。那做完一个之后的话啊，其实啊可能之前同学蛮常问到，就是说这个字能不能啊靠左或字中，其实如果你要字中的话，你可以怎么样，底下有一个叫 test align, 有没有，它这边有一个是预设是靠左，你可以字中一下就好了、哦、但是它只能够反正、水平可以改，但垂直好像不能改、哦、如果我觉得好像改这个、好像 OK 看习惯、哦、如果你要改你就把这个稍微改成靠字中或者、靠这个靠右、哦、好，那其他的话呢就是说呢做完一个可以拿这个当样板，那所以、哦、分别底下还有总共身高体重性别标准体重，那我们可以怎么样把它复制，习惯上按 Ctrl 键、哦、然后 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，那如果你歪七扭八也没关系，你可以拖拉下来之后的话，第一个碰到是主控项，你可以针对主控项去对齐、哦，所以、就是以它当排头，排头为准、哦、向左看齐，向左看齐。那垂直的话呢，哎，间距有没有相等，好不好 ？OK, 全部都一样。那再来去改它里面的 caption, 姓名、身高、体重、性别、标准体重、啊、再把它改一下，改哪里呢？改 caption 不就好了 ？OK, 应该知道了、哦、这个应该没问题吧、哦？这个可以改成身高，那、啊、因为太多个，我改一个。OK, 身高就盖过来了、哦、接下来的话呢再利用 label, 哎这个刚刚是标签，那文字方块呢请你在这边点一下拉一个让它填姓名，大小的话、哦、你大概就调，如果你要跟它一样大的话，那你可以怎么样拉一个之后、哦、选这个以它为主控项，对，那你可以怎么样格式对齐它的什么上缘好了 ,OK, 它上缘。然后呢高度跟它调一样，调整大小高度相同，有没有跟它对齐了 ,OK 齁、哦、那其他这样就 OK, 那它再来的话这个再拖拉一个齁、哦、那你可以按 Ctrl 键两个三个，那如果没有对齐齁、哦、你自己再选它一下，再格式对齐上缘齁、哦、自己再调一下齁、哦、其他都差不多，然后这个的话是下拉清单，所以下拉清单，那如果你希望跟它一样的话，一样这样好不好，把它格式调整大小完全相同 OK、哦、然后对齐它，对齐这边这个对齐上缘，有没有，这样的话每一个都可以排很漂亮、哦、然后再来 label 的话一样，这个 label 如果跟它一样大，那一样的选取它白色的它黑色它主控项、哦、所以这个是调整大小完全一样，好，然后呢我只要改这个里面的名称，先不要改底色的话，我把它改成灰色的好了，好，反正让他知道这边 caption 呢里面不要东西 delete 掉，我只要知道说将来自动帮我填一个东西在这里面就可以了，好啊，再来就是那个command button 命令按钮拖拉一个在这里，那这边也是确定嘛，你也是什么可以在这边打一个确定 caption 确定字的大小稍微改16好了，
然后呢，底色的话呢，也许是 pick color 哈、哦，把它改成一个浅的绿色。字的颜色的话是 full color， 改成红色字。OK， 好，那做完一个之后的话呢，再拖拉一个，一模一样。这个改成什么？这个改成叫清除好了。好，最后呢，调整一下它的这个表单大小。哦，那如果跑太过去，可以全选拉过来一点点，我们可以一起移动，调一下，调一下。好，做完了，执行上面的部分跳出来了。OK， 好、哦，所以第一阶段我想先做到这边了哈。哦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试一下。啊，基本上哦，就熟悉了啊。我是建议就是说，了解一下表单里面的那个相关控制项。第一个，第二个呢，就是属性哦。每一个控制项都有它个别的属性。那有些属性呢，也许我暂时没讲到，可是哈、哦，其实你可以用猜的，应该也猜出来上面的属性啊。反正每个属性呢，它上面都会告诉你这是什么作用。好、哦，你就稍微大家了解一下哈、哦。那再来最后就是把这个表单给做完之后，待会我们再来看如何撰写这个后续的程式齁、哦。